我是赵少康，欢迎你来到 TBS 少康战情室。我们现场特别来宾林亮君议员、林国成委员、尹乃菁小姐、赖士葆委员、柯震委员、徐巧芯委员。好，那么中美贸易谈判，川普说他愿意接受60万的中国大陆学生哦，那吓人一跳哈。5月的时候，他们还说我们要严格审查哦，尤其那种好学校，很多那种科技为主的好学校。哦，这个大陆学生好像第一个可能申请不到，第二个申请到了呢，也不见得给你签证哦，所以呢，很多学生都转了啊，就不到美国去嘛，到别的地方去哈。好学生大家都抢着要了哈。那最高峰的时候，大陆留美学生大概32-33万啊，那去年呢掉到大概27万多，现在突然说要接受60万个学生哦，那美国很多学校因为大陆学生不来啊，财务也发生问题，像 USC 啊 ，USC 是很多外国学生，大陆学生比例很高的，一下不来，少了很多学费啊。美国的大学是本州的学生，假如说1万美金的学费，外州学生可能就要2-3万，外国学生可能就更贵哦。所以跟台湾一样啊，如果你去看病，医院看病有没有用健保什么？假如说是成本算1万块的话，如果大陆人啊或其他人来，可能都是2万、3万、4万这样收人家的费的哈。所以呢，这外国学生不来，对美国影响蛮大的哈。川普说：“我跟习近平说过，我很荣幸有中国学生留学美国。”之前好像不是这样子啊。哦，之前就是他们都来干嘛？来偷我们东西哦，他们很坏哦，然后来了不走哦，那走回去的也是偷我们东西哦，所以那要严格审查啊。那但是呢 ，Make America Great Again 就让美国再次伟大的派就强烈反弹。那这个美国再次伟大要中国学生干嘛？哦，那另外呢，这个《华尔街日报》说，大陆商务部副部长李成钢这个礼拜会到美国继续谈贸易的协议哈。那另外呢，美国跟印度因为很紧张，传出来说，川普打过4通电话要找莫迪，莫迪拒接，不跟你讲话，有 guts 吧？如果是我们的话，这是八字上去居然能够跟川普通个电话，印度我不接你电话，你这样对我。对不对？这样给我乱加关税，又说我什么跟俄罗斯买油，又再加我25%关税，怎么加变成50%以上的关税？算了，不接你电话，加你电话白接哦。那美国商务部长说呢，为什么当时台积电会到美国投资1650亿美元？我打电话逼他的，这不通了，真的不通。第一个，川普可能会生气，川普说是我逼的，怎么你逼的呢？川普讲了好几次啊，因为我要加他关税呢，所以台积电来投资啊。第二个，他怎么逼他？他说，原来拜登的时候，你答应要投资650亿美元，拜登要给你65亿美元的补助，所以呢，台积电一听，赶快再去投资1000亿。台积电有那么笨？你也不过就是拿回我65亿美元，我这再加码1000亿，你这个怎么算这个账嘛？所以都乱讲一通。现在反正大家乱讲，大家这边邀功哦，都这样讲。我们看一下。We're getting along very well with China. And I'm getting along very well with President Xi. I think it's very insulting to say students can't come here because they'll go out, they'll start building schools, and they'll be able to survive it. But I like that their students come here. I like that other countries' students come here. And you know what would happen if they didn't? Our college system would go to hell very quickly. And I told this to President Xi, that we're honored to have their students here. Now, with that, we check and we're careful and we see who's there, and we spoke. We're in the same position. They respect us again. I respect them. The relationship is very good. I think it's important that these are two very major powers, nuclear powers at that, but two very important powers. You know, when I get along with Putin, when I get along with President Xi, when I get along with these people, that's a good thing, not a bad thing. We're tough and we're smart and we're strong. We get along. It's a lot better than not getting along. 60万。来真。我觉得川普会开放这60万美国的学生哦，当然也是来自于基层美国学校的一个压力哦。大概如果认为说这样子持续抵制这些，特别是中国的学生的话，大概有15%的学校都会要倒闭。我们光是看一个数字就可以了。2023年，中国大陆贡献给美国的留学生产值是140亿美金啊，140亿美金啊，这可以像是一个小型的科技厂的这样的一个产值了。所以川普看到这样的一个状况，他当然
会改变他的一个说法吗？你看他过去，包括刚刚赵大哥所提到的，他们说这个中国大陆的学生会来偷窃他们的高科技等等之类的，甚至他们的 STEM， 大家所知道的这有关于数学啊、科技啊，还有这个整个生物等等之类这类似的这个 STEM 的一个比较优秀的学校，他们几乎是完全拒绝中国大陆。这是在今年5月的，就没想到突然之间又全部改变了。那大家当然认为，除了我刚刚所提到的1年140亿的美金，你到底要不要？第二个就是他们其实很想缓和，透过人才的一个交易啊，希望能够让大陆放宽他们对于科技产业的一个限制。那当然，他们也希望说能够营造一个比较好的谈判的一个铺路，然后呢，透过人才的一个交流呢，可以让他们未来，因为目前美中还没有谈定嘛，可以透过这样的方式，能够让彼此之间有更多的这个空间，可以来谈一个比较好的一个 deal。但是呢，当然，刚刚大哥也特别提到了，这会受到非常多，不要说是保守派啊，其实有非常多他们认为，我们美国这样子有这么多的优秀的这样的一个技术，为什么要让这一群学生过来？但是他们忽略了一点，中国大陆的学生据统计啊，真的是海归派越来越少。大陆的学生通常，如果美国可以付更高的配额的话啊，他们其实留在这个科技业的比例是非常非常高的。他们觉得在美国的生活各方面、言论自由等等之类的，所以呢，川普可能也看上了这一点，因为他们从过去的统计数字来，其实帮大陆培养这些高级科技的人才，不见得这些人才都会贡献回去给海归给中国大陆的学生，在美国留下的比例其实更高。所以一来一往，不仅可以救到他们基层的这些所谓的学校，二来又可以透过优秀人才的培养，而且有美国的，他们就已经特别提到了，只要留过美国，而且在美国工作的，即使有机会回到他们自己的本国，对美国还是有一份感情。那这种感情对未来一些高科技的人才的一个彼此的交流上，还是有很大的帮助。所以怎么算60万，对川普来说绝对是一笔很好的生意，只是看大陆这时候对于留学生的限制要不要放宽，这是彼此两边的。但是释出这样一个好的一个方式，我想他们对于美中未来之间的一个关税的谈判，应该算是一个比较缓和的一个起点。马世华兄，现在啊，我们两个都是美国同个学校毕业的，然后这个都是 USC 亚洲 USC 的哦。那我们都非常清楚啊，这里面来讲的话，开放留学生绝对对两国的交往是有帮助的。那我就记得有1年，那时候就评了全世界评这个李登辉的内阁，他说谁呀 American PhD educated。是 American educated PhD educated， 从李登辉开始都是李登辉开始以降，经济部长这个王世刚什么这些，通通是几乎都是非常高的比例哦。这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你在美国留学之后，你无形当中你待了5年6年时间，你一定会接受到很多美国的文化、美国的思想、美国的 mindset。这个东西你回到你的本国里面，那个无形当中美方的思想就会烙印在，就或者说就会在这个国家里面去传播嘛。这不就美国要的吗？整个美国的思想、美国的思路、美国的文化就可以散播到全世界各个地方。那刚才智仁提到了说，中国大陆大概100多亿美金，事实上如果讲全世界的话，大概400多亿美金，所以这个金额是很大的。所以换言之，美国大学它的一个国际学生是它很重要的收入来源之一。那么更何况现在美国大学的学生的学费是每一年升高啊，每一年升，而且升得很严重啊！我记得以前我念书的时候，大概3万美金，现在可能不止了，一直在增加，一直在增加，增加到7万。南加大，南加大快10万了，快10万，差不多。南加大是贵族学校啊，是贵族学校，我们有奖学金。对，我有奖学金。现在大家不太容易给奖学金，不容易给台湾学生了，有一段时间都给大陆学生。我是教育部的奖学金去的，我是拿教育部的奖学金去的，所以跟美国无关。跟美国无关，跟美国无关。我在那里是待了5年了。所以这怎么样？那现在他们原来川普几个月前他说什么？他说反对是因为说这些人会偷你的技术，会不会有？会，可能但比例不是很高了。很多的比例是他会留在那个地方生活，而且那个地方的话环境当然比较好，那个地方生活，或者说回国之后他还是带回来美国的一些思路嘛。你看台湾这些现在领导人有多少也都是美国教育的，所以再怎么算的话。人才是国际交流的，人才是没有国际的一个界限的，人才是没办法用其他的方式来阻止的啦。你真的说要阻止说类似像钱学森那种什么核弹之父，中国的核弹之父，那个少之又少了哈。那真的人家偷你的话，那个其实还是有办法去防卫的哈。
也不是每一个人都是念这个东西嘛。这个念的也不是这个，我念的也不是这个啊。所以跟美国安全有关系的话，其实是少之又少的了。不，你看看台湾好了啦，大陆留学生一不来，很多学校都要垮了。对，美国一样啊，他很多是靠外国学生交比较高的学费嘛。哦，你这外国学生一不来，事实上，他美国学生跟外国学生也可以做各种交流，对他的国际观也有蛮大的这个影响嘛。看这个大陆留学生，我真的感慨蛮深的了。啊，我当立委的第1年，当时国民党秘书长叫做马树礼，也是资深立委，就来找我说，我们是不是一到美国去？我说美国干什么？那么远。后来才知道，大陆第一批留学生到美国，大陆那时候刚开放，第一批留学生写信给蒋经国，说我们希望到台湾看一下。蒋经国也傻脸了，那这些人来干什么？不知道啊，就跟马树礼说，你找赵少康他们去美国了解一下他们来干嘛。哦，所以他们告诉我实情，我说我根本不要去嘛，都是好学校 ，Caltech、Berkeley、UCLA， 然后呢 MIT、耶鲁、哈佛。大陆是第一批留学生，很多现在都是非常有名的学者。哦，我们跟他们闭门会谈，哦，然后谈到底干嘛，交换意见。他们也，我没有看他们也怪，他们看我们也很奇怪。谈完以后回来，大概跟蒋经国报告说，应该让他们来，就是第一批秘密来台湾，他们到台湾来看过哦，所以那是第一批。以前美国真的奖学金都给我们台湾学生。后来就不给台湾学生了，就你台湾学生有钱就给大陆学生。他的想法跟你一样，就是说他到那边去看到美国的政治制度等等，将来回到大陆去会把美国的这些开放的社会啊、政治制度带回大陆去，是好事嘛？所以那是而且大陆穷啊，所以钱都给他们奖学金。台湾你有钱了嘛，不要奖学金，你们自己自费吧。后来台湾学生拿奖学金很困难了哦。但是呢，美国现在又反悔了，说我们训练那么多大陆学生，这偷我们的技术，也没有把大陆变成一个民主社会。其实中国大陆变很多了，你看30年前跟现在，他妈差的完全不一样，天翻地覆的改变。只是它还是这个一党专政，还是这个没有经过民主选举，这点跟美国不同。它其他那个资本主义的社会等等已经变很多了，受到美国影响很大了，怎么不大呢？对不对？但是老美还是不满意啊，哦，他就说不行啊，所以因此不要给你来了，那些又变了，又要给你来了，那个学生也他妈昏了，休息一下再回来。好，小英男孩哦，被说郑义林哦，说施压台电，什么意思啊？大概是你要去搞风电啊，什么光电有几个？第一个地方要打点好了，因为否则地方就给你屏东不是一个村长都要去威胁300万嘛？哦，就是我地方就可以闹你，以前环保也是这样，哦，就闹你啊，不准，然后你拿钱来摆平嘛，啊，地方摆平不够啊，你就算太阳能、光电弄好了以后，谁买你的电啊？所以台电那边馈线很重要，哦，打通那个关节，台电要买你的电啊。你自己想，如果今天你台电没有讲好，你敢去设光电，你敢去搞这些东西，你不敢嘛？一天那边讲好我要买了，你才敢啊，电才去，否则你搞了半天没有人买你电，你卖给谁啊？自己用啊，哦，好，那所以昨天一传出来说他拿200，我说怎么可能200万？我们开始骗什么人啊？对不对？怎么？而且我告诉你，贪污这种东西是这样，不贪就1毛都不贪，只要拿钱。拿1个就会拿2个，就会拿3个，就会食髓知味，就会拿很多，一定是这样。哦，有些是抓不到而已。果然现在说他在大安区这个什么信义区有三个房子，大安区信义区那房子多贵啊！现在最便宜的100万一平，最贵的200-300万一平有，那卫星小省的还400万。就算是旧的100万好了，10平就要1000万了。3个房子，你以为它只有10平啊？10平是什么东西啊？这旅馆那个套房就那么10平、12平。所以多少钱啊？媒体说，哎呀，这3个房子值2000万，乱扯2000万，没有8000万1亿也下不来啊！所以怎么可能200万嘛？乱扯一通啊、哦！那所以呢，说他现在安插这亲友啊，也领干薪，2个业者一同被说要禁戒啊、哦。那业者当然有时候是送红包，有时候是被逼的，所以业者到底怎么回事，也很难说了啊、哦。而且呢，现在传出来说，他被搜索的时候，手机丢到窗外面去，还问搜索人说：“你知道我背后是谁吗？谁？你背后是谁？我也很想知道啊，他背后到底是谁？一定很大咖哦，他已经够大咖了哦。那说他弟弟账款里面有很多汇款，他弟弟已经出境了。如果按照媒体报道，这个案子查了1年呢，
1年了，你们查个什么东西啊？这有那么难查吗？金流进出有那么难查吗？是因为爆料公社在18号爆料了，不得已才开始收网。那为什么之前不收？还是大罢免嘛，公投嘛。如果公投之前大家知道说搞了半天，绿电是有这么荒唐的事情，可以这样收钱的话，这么年轻，28岁34岁，28就干了什么副执行长、什么主任之类，搞不好公投就过了，和山研议就过了。你有没有想到这个关联？为什么不在之前公布？一公布以后，大家就想哈，也是呢，可以这样的贪污，搞成这样子，那这个时候就很难说了因为公投和山研议开了434票，也不过差66万票而已啊，就差一点点了好，所以呢，黄国昌爆料了，我不知道哪里听来的，他说北检王俊立说不要动，意思是说不要办，慢点那看看王俊立要不要去否认那另外呢，郑明谦说后面到底还没有更大尾，证据在哪里就办到哪里。对，证据办了，但是呢，这个举证之所在，败诉之所在，你检察官要去查证据啊，在哪里办哪里，你要去挖证据啊，不是证据到你眼前才办然后呢，另外台积电这个也跟台电也有关系后来他去那边当总经理，说呢要查他经手的所有的案件都很重要而且呢，他这个绿能推广中心是这个离岸风电重大的政策都是由他来掌控的。这个是在2018年，风传媒的林上就写了一篇，说这个人完全没有绿电的背景，突然就有这么重大的决策权所以呢，这个在能源界他们这个行业有这个行业都吓一跳吓了一跳。然后他写完不久呢，陈立成这个陈立成呢就写了一篇就说呢，这个他根本不懂他后面的推的人也不懂但是都是文青，都是很会写很会讲，但是你能源政策不是靠文青来推动所以呢，这个当时他们这个能源界就觉得很奇怪那果然所以现在呢，陈立成会写一篇说你现在你这个目前风电跟光电提供台湾不到1成的电力，但是台湾的绿电密度在全世界已经独占鳌头了。就你台湾这么小的地方，你其实没有办法那样发展绿电光电，你已经搞满都是了。那美丽小小的什么多山的国家都已经上面都是绿电了，都是光电板了。对不对？也不过就占这么一点点这个发电所以呢，他这个说他家境富裕，34岁，他学历不错台大经济系然后呢，这个又是伦敦这个大学的这个硕士那先开始是民进党智库新基的文教基金会，2015年加入，2016年你看就立刻就变成减碳办公室主任，2018年就变成绿能中心副机长，哇，真的平步青云。我们看一下。跟新店纵火案嫌犯靠在一起，穿 polo 衫短裤的，就是绿能科技产业推动中心前副执行长，有小一男孩之称的郑义霖，涉嫌贪污案被收押禁见，凌晨搭上囚车前往看守所，暂时跟自由说再见。年仅34岁，郑义霖熟悉风电，充分参与台湾推动风电绿能的业务。只是他被检调查出，当时有建设公司想来内湖开发安康数据中心，因为电力馈线容量不足，涉嫌以200万元贿赂郑义霖，让郑义霖向台电施压，建设业者能顺利开公司，得到更多供电，确保收益来源，增加投资价值。期间还有能源业者也加入投资，但难道200万元是收押关键吗？根据了解，是检调人员发动搜索时，郑义霖疑似把手机丢出窗外，还呛下“你知道我背后是谁吗？”也就是这个举动，让检调认为有灭证之虞。我们现在在敦化南路2段附近，这边临近百货公司跟捷运站，是北市的蛋黄区之一，房价相当可观。而早在案件爆发之前呢，就有匿名人士在网络上爆料说，郑义霖收贿之后买下这个路段的房产以及信义区的豪宅。
脸书粉专索绿鸦日前才发出一张图卡，引用爆料公社贴文，指控郑义玲一家拥有3处豪宅，弟弟每个月还有10万顾问费进账，私人口袋流入神秘198万元不明款项。当时郑义玲火速澄清，还说针对不实讯息已到警局提告。结果郑义玲才短短几天就被收押，侦查期间，检调势必对他的金流展开严密调查，疑似已经在境外的弟弟跟其他家人，恐怕也会被视为重要关系人，要来厘清收贿疑云。那国成，我觉得绿能的弊案啊，不是只有这一件哈。黄国昌今天很明确的跟郑明谦就质问说，这件事情1年前他就接到检举，也已经有检举，但是王俊立叫人家不要办啊。这个我想在议事殿堂，黄国昌都已经讲得很清楚。那大家可以看啊，今天可以发现到为什么有88枪。为什么有风力发电等等这些，通通都是这个中心他来协调，他来沟通。那我们大家来回想一下，郑义玲他是一个20几岁，他就有办法高居这个位置，这么重要、这么好捞的位置。那很简单，你想一想他的背景、他的后台是谁？所以印证郭志辉啊要卸任了，总是讲出一句良心话。什么良心话？还有更大尾的还没有查，所以就看嘛。今天黄国昌就问郑明谦，你要不要办？他很喜欢就是个案不够问，证据到哪边办到哪边，但嘴巴稍微再歪一下，那个时候他就在说谎话。所以我是觉得这样了哈。民进党在执政这个过程当中，说实在是执政核心圈的贪赌收银，这件就是贪赌收银。所以我感觉到了哈，他比较让老百姓有一点觉得心里面很难过，就是说，既然已经查到证据充足，检调已经在抄的时候，他还把电话丢，他还问人家，你知道我的后台是什么？那当然，这个没有报说到底他后台是什么。那我们就要看郑明谦，我们就要看现在的政府了哈。你傲慢这种程度，已经罪证确凿的金流都查得很清楚，然后你在这个部分，我要看看郑明谦你怎么办下去，王俊立你怎么办下去。其实可以看到哈，这个绿电的售电平台，那它当然就是会变成所有人希望来这个吹捧的对象嘛。因为你就像刚刚赵大哥说，你没有这个馈线，那请问你有这个土地，那你上面要怎么接光电板？你接了之后，你做了那么多光电板，你没有这条线过去，那怎么去做电力的买卖呢？还有电力的买卖它是多少钱？那这个其实也牵涉到非常大的这个利益嘛。所以我们才讲就是说呢，能源的部分啊，为什么我们主张叫做以核养绿？没有人去反对绿能，可是为什么这一段时间来，你会觉得民众对于绿能的这个信心或者是评价越来越低？就是因为有这种绿电蟑螂。好，我讲的不只是他，我讲的还有很多在地方上圈地的。我举例来说，我当时我去台南，好，然后呢找过这些这个村民们，好，跟他们聊天，他们就讲啊，他们这旁边的这一块这个光电板，好，离他我拿尺去量啊，我拿尺去量，离他们这个住宅大概就是15公尺左右，它其实没有满足这个装绿电这个光电板的条件，还是装啦。那它发生什么事情？第一个非常的炎热，我们在当下就是当天也热，测就是40几度，好，温度非常热。第二个，他们讲会有反光的问题。第三个，他们还说这个低频噪音让他们感觉到非常的不舒服。然后当时他们去抗议的时候，好被这个就被以涉违法好带走，然后竟然呢，这个他觉得他们很生气，他们说我们被带走的交保金比那个88枪的还高。那为什么呢？抗议的人被带走。对对对，抗议的人被带走，然后他们很生气，说为什么那个88枪的那这个没交保金多少，我们的交保金竟然比他还要高，这到底是什么意思？好，那呢为什么他们要这么做？我就问他说，那这块地是谁的呢？他说不知道，他说是别人外人买的，所以就变成是说你今天有一块地，或是甚至有一块河或是海。好，可以填的，然后呢，就会有一个外人或是一个公司把它买下来之后，他就是要来做光电板的。那也不乏听说到呢，就是这个地方本来良田大家在耕种，本来是一个可以耕种的田地，那就非得说呢，我要帮你涨价。
好，让你这个农民自己退出。那我给你的地租涨价的时候，农民觉得这个不堪我的成本，那所以呢，他就好放弃了。那这个地方慢慢的哈，他可能土质或什么，他把它弄一下就改种绿电。再来，我到现场台南哦，我去现看过，还要拍影片。他们说什么这个叫做农电共生、渔电共生嘛，对不对？我呢我也很白目哈，我就看到那边有这个装光电板的地方，然后外面它放什么？外面它放那个这个叫什么？肥料袋，好，他就把那个肥料袋放在门口，放了很多，放了一排肥料袋，然后里面也有监视器。那我就反正我们开车去嘛，我就去问路，好，总是你要种田，里面要有附近要有人，我们去问路吧。我就这样走进去，好，我说有人在吗？好，没有人以外。里面上面这个光电板之外，里面的坏掉的光电板就直接摆在那个地方。我就问你，这个光电板上面积水以后会不会有登革热？它这个大太阳哦，还是积水的状态，直接就丢在里面，弃置在里面。彭启明不是讲说有序号都可以追吗？我就请问，像这种弃置的光电板，你要怎么追？所以我当场就看到外面大家都放什么？外面大家都放这个肥料的袋子，假装自己在这个一边这个种植作物，一边上面放光电板，好棒的政策，里面根本就没有，都是杂草啊！所以这是我们去现场亲眼看到的。那我就请问，你们在这个绿电的售电平台也好，或台制电也好，或者经济部也好，台电也好，你们有没有针对这件事情去做检讨呢？没有，继续让这些人恶搞。所以那你说这样子，当然他就会有弊案丛生嘛。所以今天大家反对的不是说台湾不能用绿能，我们几个原因，第一个台湾小，所以呢你这光电板满了之后，风电插满之后，那请问还要怎么样去生这个绿电出来？其实，在马政府交接给蔡英文政府的时候，绿电的比率就已经到一个饱和点，它后面的这个边际效应就在递减了。所以当时蔡英文政府所承诺的他的任内要增加的这个绿电根本没有达标，因为人家传给你的时候，它的边际效应已经在递减了。该做的绿能，马政府并不是没有做，那可是后面做不起来了，那就开始越来越多人在圈地，越来越多人在说渔电共生，但是是假的；农电共生，但是是假的。那为什么要搞这个农电共生？因为良田不能去做光电，不能去拿去就良田，因为这是我们台湾引以为生的这个地方嘛。你把它给弄烂了，把地质土质给弄烂了，那我们的粮食自主率怎么办？所以他们想出了一个这个渔电共生、农电共生的方法。结果呢，他们其实这个山不转路转，路不转人转啦，他就想到的就是说我外面弄得很像一个样子，他也没有想到会有人真的走进去啊。就我真的白目，我就进去看。就真的是这样子啊，我都有拍下来记录的。所以我觉得这个郑义玲我也补充一个，就是黄国昌讲的没有错。事实上，在7月26号之前，真的就有人检举过，然后呢，其实都检调，可能都是知道的，因为有人检举给我们立法委员的话，一定也有检举给其他人。但在726大罢免之前，其实立法委员们都非常忙碌，而且他的资料很多，所以呢，有一些收到的立委，他认为这个事情还要花时间查证。所以呢，那他很多资料要查证，不然你随便讲出来，万一他给你的资讯是不对的怎么办？所以要查证。结果没几天，这个823结束之后，人就抓了嘛。所以我真的很认同赵大哥刚刚讲到的，如果这个案子提前办了，就是说你不是等到823之后，然后呢再对这个英系下手，再去办这个人的话，早就知道了。我再最后举个例子，共谍案。当初如果我当时没有去把吴钊燮身边的这个何仁杰给爆出来的话，他2023就离开吴钊燮身边了，你会觉得没有人知道他有问题吗？就是这个案子已经等很久了，其他人都收网咯，就偏偏最严重的那个他就不动，一定要有人把他讲出来以后，开始检举以后，他们检调才会已经有人发现了，赶快去收网。那我就问，这样子的检调，你去办柯文哲，你去办政治安检的时候，速度非常的快，但是针对真正伤害我们国家的这些人，那可是他只要跟民进党的有牵连，好像就无所谓啊。我想为什么在18号726726大罢免嘛，为什么18号的时候爆料公社去爆料？我认为就是觉得说都不办，我就把料给你爆出来，就这么简单。休息一下再回来。